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从爆发排球选手与大洋姐妹的 争议开始，在韩国真的是每隔一天都会出现新的爆料，不管是歌手演员真的是非常多，就是因为太多了都不知道哪一个是真的哪一个是假的。除了真正的受害者之外，只是想要趁机造谣抹黑的人也是越来越多，所以今天就整理了一下大部分的韩国网友们都不相信的两个爆料。今天有位网友爆料了 Hyuna 的，但是网友们的反应非常冷淡。我们先来看一下网友的爆料。 Hyuna， 我以为你会先联络我，你不是校园最初的加害者吗？你是不记得还是假装不记得？我还记得小学五年级校庆的当天，你对我说，我们什么时候开始是朋友了？我没有你这样的朋友，到学校后面来，不来的话就去你家找你。我一到那里，加上你的三个人就轮流打了我的巴掌，还让我把眼睛拿下来。之前没能爆料的理由是因为没有证据，也觉得没有人会相信我，唯一的证据就是毕业相册。虽然现在可能也不会有人相信，但是看到你若无其事的出现在电视里真的很上火，你有在反省吗？对此 Hyuna 很快的就在 IG 发文表示，我从八岁以儿童演员开始，到十二岁小学五年级，一直都是以所属公司的练习生在准备歌手梦想，所以对我来说学生时期一直都是个遗憾，放学后就要马上坐公车到公司，只有那个时候可以累积的回忆跟经验，因为年纪小就觉得是被夺取了。所以我想说的是，我没有打过巴掌，没有打过任何人，我真心希望写那篇文章的人会有很多幸福的事情发生。对于 Hyuna 的爆料，韩国网友们的反应大部分都是 Hyuna 连正常上学的时间都没有，还有时间去打同学，真实性 zero。 Hyuna 为什么总是会有这种风谣言呢？连看的我都觉得很伤心，就因为这种造谣导致真正受害的人也被质疑，真的很烦。 Hyuna 加油。完了完了，阿妈阿狗都在说自己是受害者，真的很难拿出证据，而造谣确实非常简单。我看渐渐的，在学生时期吵过架，被打过一次，有争吵过，就会爆料成争议了。我看真的可能会变这样。然后就是在前几天被爆料的 Seventeen 敏俊的争议。首先，那位网友爆料的内容是，敏俊是学校的一金，一金就是在学校最能打最坏，大家很怕的那种混混。不良少年用中文要怎么说呢？知道的人请用留言教教我。反正就是敏俊是学校的一金，常常抢同学们的钱还打人，如果所属公司不承认的话，自己会二次爆料，然后上传了毕业相册跟敏俊的个人 Facebook 作为证据，来证明自己就是敏俊的同学。但是敏俊的这个 Facebook 是公开的账号，谁都能看，我也能看，所以我就是敏俊的同学。那敏俊是琼谷的朋友，那我也是。然后这位网友上传的毕业相册也被其他网友们质疑是比敏俊小一级的毕业相册。但是如果是小一级的话，在他的爆料文中的从中学一年级开始就看到敏俊这句话就前后不对了，因为敏俊是中学一年级的话，这个爆料的网友应该就是小学六年级，怎么能看到敏俊在学校呢？有千里眼。因为很多网友们都在指责这个部分，所以那位网友在修改了几次内容之后，将凌晨三点上传的爆料文在凌晨六点给删掉了。然后所属公司也是正式回应不是事实。在公司回应后，那位网友目前为止还没有二次爆料，也没有任何反驳，只是默默地删掉了自己的爆料文以及留言，然后也没有其他受害者出现，反而是出现了几位帮助敏俊说话的同学们。到现在都没有其他爆料，只有同学们帮忙说话的文章，应该就不是事实了。这种时候更是需要强力对应，不只是为了形象，也为了以后。现在没有一个证据，爆料的人也删文逃跑了，敏俊应该算是受害者了吧？真心希望这些吃饱饭没事做在那边造假的人都能受到惩罚。下一个消息是，时隔三年发表新专辑回归的 SHINee 出演了 Anhyung 的节目。而在进行问答环节时， Kimmichae 不断的强调 SHINee 是五人团体，而感动了粉丝们。在偶牛出题的时候， Kimmichae 说，是不是在机场保安人员只照顾了四个人，没有照顾你？记者拍你们五个人之后，只有在偶牛脸上打了马赛克。然后在连续答对题目后， Kimmichae 就大喊，今天跳了很多舞，我会把你们五个人的份都跳的。Kimmichae 在节目中每次提到 SHINee 都强调 SHINee 是五个人，真的是太暖心，太谢谢了。过去有新入坑 K-POP 的粉丝们可能会不知道 SHINee 是五人团体。好的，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 SHINee 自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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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